这个环境那么美好，可是这豪宅的盖起来，未来一旦就是会淹没在一堆高楼里面。那这些高楼可能一开始对我们人类没有什么影响，可是生态啊、小动物啊、小鸟啊，以后没有地方飞啊，那整座山可能会慢慢的消失掉。可是这座山其实为什么它当初被指定成古迹，是因为整个台北以前是个湖啊。